昂老师，我想要请教一个你前老战友啊，好，黄国昌，他现在收了一个大弟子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对对对，他在立法院当中，因为民众党他们是说两年嘛，好，所以一任只能做两年，所以接班梯队要上来啊。他的接班梯队很特别的是，在他身边实习的哈是一个中国籍的配偶哈，叫做李真秀。那他。我觉得很特殊的是，为什么是黄国昌分配他？还是说他们其实每一个办公室都有这样子的比方说，从九啊十啊，就每一个都照着轮是这样吗？这个我不晓得。那李真秀还有另外一个问题是啊，那到时候如果要补上来的话，因为他是中。就是说他可能领台胞证或什么，但是我们会希望说，如果你当官职的话，要必须要放弃双重国籍的这个部分。哎，是是。各一个底下呛声公啊吼，哎，明天民进党不要一天到晚都想要修理新住民啊，那你怎么看吼他培养出来的天字第一号大弟子？好，这个第一个哈，这个如果黄国昌下来不会是这个上了哈，黄国昌下来会是其他的角色去补他。这一个哈，这个外配哈。他下来的话，应该代表就是有一个女的确定两年一定 out， 对，他确定有一个女的两年会 out， 谁会出去？不是你这个有玄机，因为黄国昌会不会 out 他不知道，黄国昌如果女的 out 了才会轮得到他。我承担重责啊，重任哇，全天下哇，民调做出来，希望黄国昌继续续任65%，好，好那继续，反正他有民调公司嘛，那不是问题。好，重点在于说。这个他现在操作当然是想要拉拢后面的人，他今天是这个实习，明天可能换另外一个实习，他要培养什么黄国昌的人马，现在这些人原来可能都是柯文哲的人马，因为某种关系取得了不分区的位置，那大家会去想说，如果你黄国昌不退，会不会挡了后面的人的路啊？有可能会这个样子，因为现在大家已经内外都在传，我个人认为以我对黄国昌了解，他不会选2026，他会直接拼2028不分区排第三这样子。我的慨然再带领大家再一次，就跟他之前2020在时代力量的玩法一模一样，好的奖励一大堆，最后还是这样。好，那重点就在有些人是必要下去，如果不去选，而且又不是党务重要的人士，很可能是比较偏女性的那些委员，比如林玉君委员等等，这些人可能被拉下来，所以女性委员补上来几率高。接下来黄国昌一定会重点经营这一些相关的人，他想要把这些柯文哲的人变成他自己的人，他有学问在里头，什么样的学问呢？因为民众党的立委是当然中央委员，当然中央委员，所以如果补上来的话，就一样，如果是黄国昌的人在中央委员会就可以去维系他，持续维系黄国昌派的权力。所以你说其实你讲实习在黄国昌身边能够学到什么，我个人是很怀疑的，因为在时代力量实习他培养的人一向都是最不怎么样的，就是没什么判断力，也没有什么政治嗅觉，选举也不会选，但是呢那就是他的人，他会一直照顾他，把资源分配出去这样子。所以我个人认为啊，他现在这个操作不是说什么实习啦，不是说什么立委实习啦，是黄国昌派中央委员的实习机会。没有，不过我觉得黄国昌又害了一个人。怎么说？李真秀被害。李真秀被害了。真的被害，很惨。李真秀未来可能会取代火龙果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因为这个是类似的。但是呢，李真秀跟着黄国昌这段时间真的被害了，你知道为什么？李真秀可能会被检举国台办说是台独分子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他里面讲。回不去，你不要乱，不要乱搞哦！民进党要搞对不对？先修宪啊！你为什么要放弃一个你们不承认的国家？那你承不承认？你承不承认中共国？李真秀承不承认中共国？他自己讲的、啊，先修宪啊！否则你为什么叫我放弃一个宪法里面不承认的国家？也就是李真秀跟俞北辰跟很多台派的一样，就是对岸的中共国叫做伪政权。叫做伪政权，我没有承认，干嘛放弃他？他根本是假的，他是伪政权。发表声明，我请李真秀发表声明。你声明一发表，真的，你不要再回中国了，你会变成台独顽劣分子。你身为中国嫁到台湾来的新娘，你居然不承认你的祖国，说他是个伪政权，宪法不承认他是一个国家，完了，你真的会变成台独顽劣分子。黄国昌，你又害了一个人，赶快帮他圆，否则。情况会很危险。不过其实我们就是认为对岸就是一个国家，我们也是一个国家，他的认同反而跟我们不一样。他讲的比我们还超越。好，刚刚陈又新律师免费帮民众党上法律小常识，我现在帮民众党上一下电脑小常识哈。USB 是捡不到的 ，USB 不是一个实体，它指的是一个通讯界面啊。你讲的是随身碟，不是 USB 是捡不到的。你捡不到一个虚幻的东西，好不好啊？电脑小常识免费。好，
我觉得民众党其实一贯以来他们对于柯文哲的辩护呢，其实我现在看起来，其实我是有点同情他们的。原本是觉得很气，气完之后觉得好笑，但是现在我已经转变为同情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真的不敢辩护了，也没办法辩护，但是又非辩不可。为什么？这个刚刚贵雅给我们看的那个在，在应该是两个月前了，对。两个月前，照理说九月六号，现在已经十一月八号了。两个月前，两个月前，照理说你们应该是辩护的理直气壮，因为那个时候只出现了马玉文的那个新闻，就是 Excel 一个档案里面有一个小沈1500，我们研判应该是金额。可是当时包含谢国良、包含博弈大亨、包含其他人都还没有经过证实哦。对，好，就有人在凹说是下午三点嘛。对，但现在。因为没办法，可是照理说，以民众党的逻辑，他们那个时候应该是凹得理直气壮，不应该用疑问句。对啊，对啊，应该像昨天骂简淑培这样，对不对？对，应该是直接这样骂才对。可是很奇怪，他们那个时候就已经凹得有点心虚了。显然，我觉得民众党里面的人哦，绝对不是每个都像那三宝发言人一样，什么都不知道。我真的相信那三位，他们三个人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大概就是出事了要回应，赶快去问一下这怎么回事，或者三个人自己开会开一下哈。现在就大家在竞争，就好像中国的战狼外交嘛。当卢沙也出来讲话的时候，驻美大使就要出来骂一下，那驻英国大使也要出来骂一下，就大家在竞争战狼一号嘛。他们现在他们三个人现在在竞争战狼一号，但真正的实情，难道真如他们讲的这样子吗？民众党，你敢凹？你就全党压下去嘛。你有没有注意到最近民众党其实开始有点点，除了这个几位发言人之外，其实黄国昌最近其实比较少讲话了。他从上次延压之后，其实针对柯文哲的事情几乎不讲话了，他几乎不讲话。然后黄珊珊已经沉默很久了，只剩下这几个自杀炸弹客还绑着炸弹往前冲，准备随时要拉引信要引爆自己，其他人其实已经开始在慢慢靠近车门了。他们已经在靠近车门了，所以他们不是没上车，他们早就都在车上。对，他们本来就在车上，现在只是说车速太快，不敢跳。对，然后而且呢，而且现在因为有一个人在抢着方向盘，他随时在做那种危险驾驶，就车子很不稳，然后让你没办法下车。但是其实有人是冒着生命危险在靠近车门，现在只等第一个谁开车门，谁先跳下车。后面的人就通通都会跟着，就会跳下车。那剩下最后还在车上，就可能会跟着这台车一起开到那个清水断崖下面去了，就可能就沉到太平洋去。所以我觉得对民众党来讲，其实这个话我提醒过他们很多次，我也告诉过他们了，但是他们可能觉得我在反串了，就是说你们其实应该去好好大家开一个共识营，大家开诚布公讨论怎么处理柯文哲这个议题。你不能这样子玩下去，这样玩下去真的全党会赔掉。虽然我个人很乐见民众党赔掉了，因为这个党其实看起来，不要讲2028，照这样玩下去，2026都拜拜了啦。2026，请问谁有本事选县市长？来，我告诉你时间哦，2026县市长选举的时候，柯文哲的案子应该一审至少一审已经宣判了，二审搞不好速度快一点都宣判了哦。那请问？如果一审被判有罪的情况之下，你们怎么背着一个因为贪污被判重刑的党主席，然后去告诉选民说，给我当县市首长，我一定会好好做事，我一定不会像柯文哲贪污那么少啊？你很难跟选民诉求嘛？那你如果搞到这样子的话，民众党这个政党就真的就毁掉了。所以我觉得民众党这一群人里面，现在民众党其实需要的一个是讲真话的人，我觉得现在党内没有人敢讲真话，讲真话大概都像冠廉这样子，大概不是主动离开就被踢走了，对对 对, 對，大概就差不多就是开除党籍了，对，就是这种下场了。谢立功还没被开除，还没，快了，还在，他已经在那个车门口都拉着，对，他是被人家踢下，他其实还没有想要下车，但是有人把他踢下去，准备把他踢下车，一脚踹开，而且可能是从窗户就把他踢下去，对，直接窗户就丢出去了。所以我觉得民众党这个政党，你们再多发几次这种我没有关系，还有你们，拜托哈，你们也都是读书人嘛，怎么会逻辑糟糕到每个都跟馆长一样嘞？你们那个是什么逻辑啊？
啊，一开始说没有金流，现在查到金流又不相信。嗯，那请问到底是要怎样查到金流不相信，然后金流说数字又偏少，反正各式各样的说法他们都可以。所以这样好了，民众党我直接问，我很直接的问了哈，你们觉得多少才叫贪污啦？这样好不好？依照陈之汉刚刚讲说两千万不算贪污嘛，对不对？那多少才叫贪污？要比可能要比丁小薇多。对，因为他有说一个议员都四千多，但他没有 update。其实丁小薇是5000多。那我问你哈，两千万再加上一间商办4300万、6300万算不算？成交超过了。再加上没有买成的1亿2000万的豪宅算不算？算算算。再加上橘子的账目里面还不知道多少钱，这样算不算？算，而且那些钱都不知道跑到哪里去。对，去哪？也就是说，我们台湾话有一句话说，吼，你人家你卖掉，你搁替人算钱。我觉得这句话很像民众党现在这些出来帮柯文哲辩护的人，拿钱的是柯文哲，而且这个钱如果说有拿到党务，你们党有用到也就算了，现在帮他辩护也还勉强还说得过去。嗯，问题是你们没有人用到这笔钱呢、欸？党拢去买厝啊，买厝更不是为着要让你开会，你更不知影，光是党部装潢300万就要了几次了，就你们党部装潢有没有花到300万了、啊？搞不好都还没有嘞。没有，而且还试装没申报，还被罚钱。对啊，对啊。啊，真正人给你卖掉，你搁替人家算一下，算到就还了，讲哦，不是给他卖掉的，我是甘愿的。你真的会有人这么笨吗？所以我觉得对于民众党你们这些人来讲，真的好好去想清楚。贪污依照我们的法律规定，贪污1块钱也叫贪污，没有金额，金额只是跟量刑可能有差。对，那我就提供一个数据给你参考。高虹安多少钱？50万，对不对？而且可是法院是说11万，一审认定只有11万，十一万。好，一审他是利用职务诈取财物，还不是违背职务受贿罪，7年4个月。对，好，我就算你10万好了，算整数了。现在的叫2000万，而且你是原来的是高虹安的200倍，而且他的本刑是10年以上。你觉得柯文哲要判几年比较合理？你觉得柯文哲要判几年嘛？这个数学很简单，这个卡廷诺数学系应该也算得出来。